人是只有在一种情况下会写出上下颠倒的文字。说完，金田一就为二人演示了一番。当手被绑在背后，写下的文字就是颠倒的。而这个人留下信息时，应该是处于某人的监视情况下偷偷完成的。而这个监视者大概率就是这一系列的真凶。而这个被监禁的人应该就是昨晚大家所见到的那个衣衫褴褛的士兵。真凶先将人囚禁在这儿，然后给他换上军装，之后再让他吃下半了毒的面包，然后再将他放走。凶手这么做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大家能够见到亡灵士兵，在他的任务结束后再毒性发作死在丛林里。但是佐木提出个问题，这个被囚禁的人为何不来求救，反而在见到众人上前时转身就跑呢？金田一这里没有给出答案，但是根据自己的推理，他对整起事件的真相是越来越了解了，并且可以肯定这个真凶就在众人之间。但是对于在山谷里对方的轨迹，金田一现在还没有给出答案。时间来到了晚上，镇马站岗回来换班，但是胆小的岗崎不愿起身。这些天下来，害怕的他现在看到什么都像人影，而他的行为引起了惠山的不满，甚至还将枪口对准了他。就在金田一出言阻止时，一个人将枪口推开，是平岛。他要求对方不要随便将枪口指向别人，并大声反驳自己众人不是你们的部下，我们不可能做到死了那么多人还面不改色的。这番勇敢的举动让高中众的众人是刮目相看，而岗崎也觉得自己不能不如一个女孩子勇敢，强撑着起身去站岗。闹剧结束后，金田一也察觉出了问题，大家的心理状态就要达到极限了，所以时间紧迫，要加快进程了。正想着呢，发现针线包不够了，所以起身去找梅雪。但是在刚靠近呢，就发现了一个帘子，然后是木柴燃烧和热水的香气。没错，有人在洗澡，是森下。这个油桶是他一直吵着要岩野帮忙弄来的，并发出感慨，还是大学生有用，镇马就会讲大实话，岗崎就是个胆小鬼。然后笑眯眯地看着梅雪，你还是很受欢迎的嘛，尤其是金田一，关键时刻绝对是值得依赖。面对着害羞的梅雪，森下说自己当时听到了金田一和惠山的对话。此时梅雪的害羞，金田一的紧张，可以说已经到了关键时刻。突然帘子的晃动让女孩们察觉到外面有人，而梅雪的这番举动有些让人意外。金田一说自己是不小心而已，只是过来借针线包的，却被梅雪嘲笑，不小心的话为何你身边会有个手持V八的同伴呢？然后二人就被打得落荒而逃。事后面对梅雪，这家伙还是嘴硬地说这只是偶然事件，但是在责怪了佐木后，反手就要求备份来一份。一番嬉戏打闹后，太阳下山，明天就是第五天了。冷静下来的众人只有一个念头，明天的船会来吗？而金田一则看着眼前的这几个人，谁是真正的亡灵士兵呢？一会儿众人休息，金田一被叫住了，是领队岩野，他希望和金田一换个班，也是压力的原因，自己的状态很不好，所以想先去休息一下。金田一是无所谓，但是接过头盔的他却提出将你的迷彩也借给我吧。站岗时，金田一还在看着抄录下来的文字，他在考虑这个暗号到底要怎么解开。突然一个黑影手持匕首的出现在身后，只见他手起刀落捅了进去，哪知道目标是假的。而金田一则手持十字弩出现在小黑的身后，果然如自己所想，凶手不是外人。但就是这么一松懈的片刻，被小黑挣脱，而紧随其后追赶的金田一被突然出现的绳索套住了脖子，他被锁喉了。这一时刻，金田一是危在旦夕。危急时刻是梅雪打着手电走了过来，小黑得以松开绳索，而金田一才逃过了一劫。但即便如此，也没有能确认小黑的真实身份。金田一叫住了梅雪，因为在那之前他需要确认一件事。很快众人被集合，金田一向众人讲述了刚才自己遇袭的经过。而天亮后，金田一拿着图，他还在考虑对方是怎么避开监视者的视线，神不知鬼不觉地将人杀死的，即便是内部的这几个人也不可能做到的。想到这儿，金田一发现昨晚慌乱中纸条丢了，然后便向梅雪借过来继续研究。但拿过来发现梅雪的写法有点奇怪，断句毫无意义，但是仔细一想又不对，是自己弄错了。严谨的梅雪是原封不动地抄录下来的，而这种的排列方式很眼熟。原来如此啊，稍加思索的金田一就明白了暗语的真正含义。
在解读出来后发现，凶手竟然是那个家伙。对方是怎么做到的？因为当时是根本不可能完成的。看着金田一一脸的惊讶，美雪问出了一个问题：第二天在防空洞那里，你和惠山说了些什么？害羞的金田一是支支吾吾，说不出个所以然，而美雪则是一脸嫌弃地说：你这么紧张，肯定又是在说坏话了。这让金田一很诧异，原来那一晚美雪只听到了惠山在那儿吵闹的不行的话语，并没有听到金田一说过些什么，然后生气地走开了。金田一是白担心一场，但是转念一想，不对，有问题。这时岩野冲好了咖啡邀请大家，惠山很不爽，没必要对这些小鬼那么好，然后要求森下去端来分给大家，而森下也是笑嘻嘻的上前帮忙，然后是配上砂糖为众人一一递上。而金田一看着眼前的一切，他好像明白了点什么，立即要求佐木将众人喝咖啡的情景全部拍下来。镇马不要砂糖要奶精，冈崎嫌砂糖少，平岛将自己的送给他，并说自己只喝纯咖啡。惠山是一边加糖一边牢骚大家浪费，被森下鄙视小气鬼，而这些都被佐木一丝不差地记录了下来。而金田一也明白了自己一直没搞明白的地方在哪，真相完全是相反的。这一次金田一彻底地解开了谜底，救援船很快就到，所以在那之前他要揭开这个连环杀人的真相。好了，接下来又是开始解密环节，老样子，长话短说，我会以最简单的话语为大家解释凶手的手法。首先，所谓的亡灵士兵根本就是被捏造出来的，众人在森林里遇到的日本兵其实是第一天晚上在山顶上扎营被大家认为炸死的那四个人里的一个人。真凶事先就计划好四人当中留下一个当活口，由于被炸弹炸碎的尸体是到处散落，出于恐惧，大家并不会上前确认这四个人被炸成了多少块，而真凶事先将人绑走，监禁在大家第一天所恐惧并远离的白骨壕里，洞里的大量白骨就是真凶为了不让他们进去而搬到那儿当的防护罩所使用的。这样对于第三天晚上在飞机残骸露营时陷阱被破坏但警报器却完好无损的怪事就有了理由。因为真凶担心这个亡灵士兵会被大家逮到，关于他为何会转身逃跑而不求救，关键就在这儿了。爆炸那晚在尸体旁的遗物里有个很厚的眼镜，应该是米村的吧，所以那个被绑走并被大家误认为是亡灵士兵的人就是米村。凶手将眼镜留在现场有两个目的，一是为了让大家以为米村已经碎了，二则是为了剥夺米村的视力。戴那么厚的眼镜，这个人视力如何可想而知，再加上是夜里，他更不可能分得清人的长相。这种情况下，凶手利用了一个小小的手段就让米村自己逃跑，那就是喊了一句杀了他。众人很不解，因为这是很正常的一句话。而金田一则带着大家看了一处陷阱，那是自己预习的那一晚自己提前布置好的，但自己预防的是外边，而这个陷阱直到自己预习结束都没有触发，说明凶手不是外部侵入，而是在我们当中。不仅如此，凶手还巧妙地利用心理诱导，说完反问大家，为何大家第二天的露营地要选在山谷里的防空洞呢？答案是对方有炸弹。那么假如凶手就是为了让众人入住到那儿而特意使用的炸弹呢？这座岛上有着许多的地区可以躲避炸弹，为何偏偏要选在那里啊？甚至第三天回到这里露营也是被诱导的，甚至也有目的性，因为这里距离监禁米村的白骨壕很近，可以很方便地将迷迷糊糊的米村放出来，吸引大家的注意，并让大家亲眼见识到亡灵士兵，为自己创造不在场证明。至于米村，此时相信人早就该凉了。说完掏出了面包里的胶囊，曾经有只老鼠只吃了一点面包屑就直接死了。再者，凶手也需要将这发生的一切都归功于亡灵士兵，所以不可能让他活下来的。而且最终凭借着这个虚幻出来的杀人鬼，凶手就可以在杀人之后全身而退。但是这么周详缜密的剧本却出现了一个纰漏，米村在死前曾留下了讯息。这篇在墙上找到的信息本身的文字没有任何意义，重要的是排列方式。文字通篇用的是汉字和片假名，假如用两种不同的标记组合一下的话，就是妥妥的摩斯密码，转换过来后就是村子的生还者。然后金田一看向岩野，你应该很清楚的吧，你们曾不止一次提到过两年前，
而且你还知道自己就是目标，所以将头盔给我，让我帮你站岗，就是想让我当替死鬼，是吧？看着紧张的岩野，金田一也不再追问，而是接着说出剩下的内容。惠山就是村子的生还者，而这就是米村留下的信息，所以你就是此次事件的凶手。面对指责，惠山自然是不可能承认的，他最有力的证据就是第二天自己一步都不曾离开过监视位置，所以秋元怎么可能死在自己的手里呢？但金田一却说有种情况是可以做到的，你还有同伙，亡灵士兵还有一个就在人群里。看着眼前的几位同学，金田一说现在想起当初的那个导游会主动找上来，很可能也不是偶然，他可能是被人委托特意将我们带到这儿，而目的就是为了让我们做整起事件的目击者，也就是说这起杀人计划早早的就预备好了。由于某些原因，他们怀着强烈的恨意展开了报复，第一件事就是混进岩野他们的队伍里，所以这两年来你一直等待的机会终于来了，就是这个牧场岛举办的求生游戏计划。所以你提前做了调查，将杀人计划的舞台准备好，将原本的防空洞里的白骨清理干净，而那里将是你们得到完美的不在场证明的杀人舞台。当晚惠山一直喋喋不休地说话，实际上就是在为自己创造证据，他在向大家证明自己一直都在现场没有走开。期间他的同伙趁机溜进山洞，在杀害了秋元后再大大方方地从惠山眼前回到自己的山洞里，甚至万一在这期间有人离开山洞的话，他还可以通风报信。所以惠山的这个站岗计划可谓是一举两得。之后众人在发现秋元尸体时，他只要咬死说没有见到过任何可疑的人就行，但是这里需要一个前提条件，就是惠山不能与共犯有联系，不然的话就会被怀疑。所以你们至少花费了一年以上的时间将二者的关系变得互不相干，而这个说法也不是危言耸听，在佐木的V8里就有证据。拿出V8后，大家发现画面竟然是刚才喝咖啡的场景，区别就是惠山比别人多了一颗糖，砂糖是两颗一包，而他很自然地将三颗全部加了进去。森下，放糖的就是你吧，面对着一个对你很凶又是第一次见面的人，你为何会知道对方的习惯啊？你们是伙伴吧？但是面对着金田一这个共犯的说法，森下是矢口否认，多一颗糖也就是不小心放的而已，不能说明什么。哪知道金田一还有证据，当初森下讨要十字弓时曾说听见了前一晚自己与惠山的全部对话，但实际情况是在隔壁的梅雪完全没有听到，从始至终梅雪只听到了惠山的话，而金田一的声音是一点都没有传过来的。也就是说防空洞里的人只能听见空地上惠山的声音，而在洞里和他交谈金田一的一些话语，其他的人是根本听不到的。所以森下，你能清楚地知道那晚对话内容，要么你离开了防空洞，要么就是惠山告诉了你，被你对口供。但是不管是哪一种，都能证明你们二人之间有联系，所以无话可说了吧。听到这儿，惠山是哈哈大笑，然后掏出匕首，痛快地承认自己就是杀人鬼，而匕首呢，则是刺向森下。但是仔细一看，不是刺，而是用划的。惠山先是划伤了森下，来证明自己与他无关，然后将目标锁定在岩野的身上，因为那是最后一个。就在他持刀冲向因为害怕而摔倒的岩野时，金田一上前阻挡，这让惠山很气愤，因为就差最后一步了，气得他对金田一爆笑。这种人渣为何你还要护着他？而金田一的回答则是我在帮你们，自己并不知道两年前发生了什么，但是金田一知道杀了人后你们将会失去的东西是再也回不来的，甚至还提到了森下。在场的大家都知道刚才的那一刀只是为了保护他而已，然后可能是复仇无望吧，惠山在最后时刻将匕首捅进了腹部，他自尽了，死前更是将所有的事一力担下，甚至还说出放弃报仇好好活着。实际上刚才的这一段内容总结起来就是一句话，就是惠山眼见事情败露，追杀最后一个岩野不成，然后便在众人面前揽下所有罪行自尽，保全森下。而森下也明白了他的意图，就只能是含着眼泪说着嫌弃的话。事件看似是告一段落，但是随后到来的警方也不傻，还是将森下逮捕，但森下一直是保持沉默。过了一段时间后，森下表示可以说出一切，但是需要金田一到场。见面后，森下讲述事情的缘由，
他们二人生活在长野县的黑板村，那是一个人口只有40多人的深山小村落。那里的人从事耕种以及林业，虽然很不富裕，不过生活很悠闲。那个时候的大家就如同家人一般互相扶持。但是现在那个村子已经从地图上消失了。两年前，森下和惠山分别考完了高中和大学，并且刚刚发展为情侣。而此时岩野等人从村落森林方向跑出来并登车离开，他俩同时发现村子起火，黑板村完全被烧毁的同时，森下与惠山的家人自然也是全部遇害。当他们处理完家人后事回到东京，正想忘记过去的事儿时，无意间听到了战斗求生游戏的成员米村队和岩野队的队员谈话，他们这才知道是他们引起了火灾，烧毁了村落，从而二人开始演练严密的复仇计划。之后就和金田一的推理是完全一致，而森下之所以不再沉默，反而选择说出实情，是因为她怀孕了，而且已经四个月，她打算赎罪，为将来在孩子面前抬得起头。事件的最后是剑池大叔更带来了岩野的消息，他因为此次事件变得精神衰弱，而美雪则有感于森下怀孕，想象着自己当母亲的样子。之后就是美雪和金田一的日常打闹，然后本期案件结束。老样子，案件总结，说实话这两个凶手的结局有些让人心许，给人的感觉就和上一期的何全英一样。今天咱们不再讨论案件人物，而是聊一聊血亲复仇这件事儿。我做的视频到现在是金田一编号的14，也就是说至此为止的14个案件里，异人馆、雪夜叉、密宝岛、塔罗山庄、怪盗绅士以及本期的牧场岛全是血亲复仇。所以不论凶手的结局如何，大家都是抱以同情的心态，哪怕是六星战神龙一，人们在讨论他残暴的同时也会有一丝的怜悯。关于血亲复仇，古今中外文学史实可以说是数不胜数，像是古希腊神话与中国的古代小说里都有着关于血亲复仇的讨论。尤其是咱们的传统是孝字当头，所以时至今日啊，这个情与理的冲突是依然存在。说个最近的案例吧，就是余欢案，一审无期，二审五年。然后就是张扣扣案，他的结果最终是死刑，都是血亲复仇，但结局却大不相同。而咱们讨论的站位，关于血亲复仇，一个是赞同，因为那是最纯粹的正义，而反对一方则认为血亲复仇会进入恶性循环。我觉得赞同的一方，他们是站在弱者的角度，但是他们忘了一件事，那就是血亲复仇会应运而生的就是斩草除根和株连全家。李世民上位后，将李建成与李元吉二人所有男性后代迅速诛杀。太平天国失败后，洪田贵福15岁被凌迟，所以一旦血亲复仇被认为是正义的话，那么就会发生害死人后首先想到的就是乘胜追击，将对方一家老小杀个干干净净，而最终就会演变成谁的拳头大，谁有实力，谁就能逍遥法外，乃至于发展成法律被强权所践踏。而最终呢，则再次回到那个不变的争论里，就是恶法亦法还是恶法非法。相应的，咱们在讨论漫画时，大部分人都有一种想法，就是金田一为何非要逼死那些家人爱人复仇的凶手，他们报复的那些全是人渣，他们死有余辜。这里的话我就引用知乎里朋友的问题吧，就是首先你觉得法律需不需要看道德，看就说明你是非实证主义，你的观点就是恶法非法，因为它不符合道德。如果不看，那么你就是实证主义。相应的，再引申出一个问题，你是否相信权威机制？相信的话，就是恶法亦法。这期内容实际上有点超出我自身的理解范围，到此为止吧，因为再往下聊的话，我的知识储备已经不够了。好了，本期的内容就到此为止吧，谢谢朋友们的观看，下期再见，拜拜。